各位区部的朋友，大家好。那我今天要教大家如何利用臀痛来放松全身，一些大型肌群的放松。好，那我们现在按教大家如何滚外侧的这个肌群。那外侧呢，大家可能很常会听到一个叫帕金逊症候群，所以大家都很常会针对外侧想去做放松。但是其实帕金逊它是一个比较紧绷的一个结缔组织，所以一般来说你放松它其实不会得到太大的效果，因为它不是真正的外侧肌肉。所以我们通常有时候你就会从我们靠近帕金逊的外面这边有一个叫做外侧肌，哦，那我们来放松它，它是一块肌肉，其实就相对于会让你膝盖外侧的症状比较舒缓。首先你就是先有点呈侧躺，然后膝盖弯曲，让你的左脚可以踩于地面。好，那第二个就是把身体有点撑起来，将臀腿放到你的大腿下方，那你的左手可以稍微辅助做平衡。然后接下来有很大的重点的，就是你的身体必须稍微往前45度的这样子移过来，才可以更直接的压制股外侧肌的肌群。那第一个点同样就是30秒到1分钟，然后呢，你再把身体稍微起来，移动一下滚筒的位置，然后再做定点的按压或者是小范围的滚动，这样子